之前没有个人业账号的偶像组合 TWICE， 在5月16日终于开设了个人账号。出道7年的大型活动让粉丝们欢呼雀跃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在个人账号开设之前的4月26日， TWICE 官方 YouTube 账号上公开的影片中，智孝透露了子瑜的 ins 账号。在影片中，智孝用英文介绍了成员们，在介绍定元的是 OK to go， 介绍 Sana 是 OK my friend， 介绍子瑜是 Hey what's up think about too。事实上，不久前开设的子瑜的 ins 的用户名是 think about too， 与智孝的发言完全一致。如果这是爆雷的话，这个拍摄影片在2月末进行的，因此从3个月前开始就决定开设 ins 个人账号。不知道是个人，不知道是从几个月前开始和成员们一起考虑账号名称，还是拍摄完 vlog 后才决定说这个月举不错，但不知怎么搞的，这个爆雷让粉丝们爆笑不已。对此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